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一张山水画，黄山胜景。这张画呢，要表现出山石云雾在强烈的阳光下的明暗对比。咱们现在就开始画。先把山石轮廓勾，山石前后有变化。大小山石要穿插，山石边上画松树，有的松树长悬崖，松树枝子散笔画，山石明然赭石暗花青，
松树绿色来染成。远山淡者村擦染，黄山胜景就完成。这张画呢，咱们就已经画完了。请大家呀注意几点，这山石的皴擦一定要有变化，掌握好明暗关系。山上的树呢，咱们用散笔画，不要相同，不要雷同，就是画法呢，就按照我的口诀来画。谢谢点评、点赞，下次再见。